要说这清唱啊，还得看老牌台湾女歌手，一开口就知道为啥当时火的是他们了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我第一次听到就是快乐崇拜之前那首歌的时候，我真的是被 Angela 老师的音色震惊了。有人露出尖牙，千万不要惊讶，西亚正在发芽，别帮他假牙。 Locking, popping, we dancing, we're gonna stopping, 跟我一起唱。张韶涵就这一句真的是瞬间梦回04年，刚刚那段清唱把我们拉回了儿时的记忆，直接跳回去，甚至一个彩排清唱都唱出了 CD 的效果。也难怪连周深都夸道，这种老天给的东西就别人怎么学怎么弄都不会有的东西，真的是你没有办法去夸赞，你只能够赞叹 Angela 老师是太棒了。果然天赋这个东西啊，真不是努力就行的呀。每当我悲伤过也被暴雨淋过，你拧开出花朵就让它生长着。如果说你曾哭过我的天，我愿活成你的愿，愿不忘啊，愿永忘啊，这生是每一天。他走了带不走你的天堂，不敢后悔留下彩虹泪光。他走了你可以把梦留下，总会有个地方等待爱飞翔。我的 DNA 动了。而要说到这回忆杀呀，詹雯婷在我们的歌上清唱的飞儿乐团经典歌曲，短短几句就让全网直呼爷青回呀。不管留下多少眼泪，坚持下去的动力还在。Nothing I will be afraid。快忘了怎样另一个爱，我被虚度了的青春也许还能活过来。说心疼我的更应该明白，我当然会沉醉个痛快。不会到现在还有人认为王心凌唱功不行，是个花瓶吧？要说她随口清唱几句大眠就让这歌火遍全网，在浪姐上练习山海开口把隔壁那英都唱懵了。谁？我得放着唱呢。只能说啊，能在神仙打架的年代闯出来的歌手，这都不是一般人呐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结束了，我是老郑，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